我要付刚刚修手机的钱。好，1400啊。长大的孩子，有人鸡蛋，有人依靠，不会有太多心事。用最简单的橡皮就能擦去生活的争执。人生哪能不能放过这一次？有时候明明很累，却不知道为什么要坚持。残酷的现实，在积水内是坚强的城市。擦干眼泪，随着机灵咬碎的日子，一笑了之。哦，那个我要来配。烦死了！